如今乌克兰土地呢，用兵连祸结形容丝毫不为过。赫尔松之战还未完全结束，扎波罗热又成为了新的争夺焦点。目前呢，乌军集结10万大军，准备杀向扎波罗热。那么乌军为什么要先攻打扎波罗热呢？打下来之后又有什么好处呢？别着急，我们接着往下看。在乌军解放了赫尔松之后呢，他们并没有停下来，开始酝酿下一场反攻计划，准备朝着亚速海方向突破。为了实现这一计划，目前呢，乌军正在不断地向扎波罗热前线地带增兵，为本次行动铺路。该地区乌军的兵力已经达到了约10万人。当然了，这些派遣到扎波罗热的部队中呢，大多数是外国的雇佣兵。大约在1周前，俄方就曾确认，大概有来自34个国家的雇佣兵在此地帮助乌军打仗。而在乌军解放了赫尔松之后呢，相关国家的数量直接涨到了40多个，人数呢约有7万人。其中大部分都是波兰人，还有少量的法国人、加拿大人、澳大利亚人等。也就是说，俄罗斯在扎波罗热要面对的不仅仅是乌军，还有一个规模巨大的国际军团。至于乌军优先进攻扎波罗热州的原因呢，其实也很简单。自从克里米亚大桥被炸后，俄军向乌军发起了疯狂的报复，连续轰炸了乌克兰境内的能源设施，导致乌全境都出现了电力不足的情况，连首都基辅都在实施限电。例如，在11月12号，乌克兰基辅等地再次拉响了防空警报，能源设施仍处在被炸的风险内。因此，乌军向扎波罗热地区发起进攻的目的之一呢，就是想重新占领扎波罗热核电站。这对于乌克兰来说可谓十分重要，毕竟核电站的发电能力极强，如果乌军占领了这里，就能恢复多地的能源供应。这样一来，乌军的后勤补给就得到了保障，会提高整体的乌军作战能力。其次呢，乌军想切断俄军的补给线。扎波罗热位于赫尔松的东北，顿巴斯两地的西南，属于俄军在乌东和乌南作战的重点区域之一。此前呢，也是俄军连接赫尔松和顿巴斯的交通枢纽。乌军选择进攻这里，就有机会切断第聂伯河西岸和克里米亚方向俄军的补给线。此前俄军从赫尔松撤离，很大一部分原因呢，就是补给困难。如果乌军攻克了扎波罗热地区，就相当于故技重施，再次让俄军面临孤立无援的局面。到了那个时候，俄军很大概率就会迎来第9次撤退，届时乌军就可以控制住整个第聂伯河区域。那么在扎波罗热大反攻开始后，乌军会优先解放哪个方向的领土呢？咱们前面提到的扎波罗热的地理位置特殊，是乌东4州的中心地带。而从目前乌军的动向来看呢，有2个城市非常容易成为重点进攻目标，一个是梅里托波尔，一个是别尔江斯克。这2座城市靠近亚速海，地理位置特殊，而且它们都是扎波罗热州的交通枢纽，扼守了俄军重要的铁路运输线。这意味着在上述2座城市中呢，无论乌军在反攻时先解放哪个，都能影响到当地的铁路运输，顺势切断俄军的后勤补给线。此前呢，俄军没有做太大抵抗，就主动退守第聂伯河东岸，原因之一也是后勤补给线被乌军卡住了，众多战略物资被困在大后方，很难送到前线士兵手中，导致部队整体实力大打折扣。因此，如果是乌军在反攻扎波罗热时发现还有切断俄军后勤的机会，他们应该也不会轻易错过。这样一来，俄控区就可以说是被一分为二了，其兵力也会分散。届时乌军就可以兵分2路，分别突破俄军的阵地。到那时，驻守的俄军就很可能会面临再次溃败的局面。另外，俄军在扎波罗热地区的防守比较松散，并未驻扎很多兵力，这也给了乌军可乘之机。如果乌军能够实现将俄军切断的目标，那么战场局势将会发生根本性的变化。而对于俄军来说呢，扎波罗热可不能再丢了，否则会引起一连串严重的后果。随着乌军反攻规模越来越大，离开赫尔松后的俄军在战场上的处境已经明显不妙了。在后续的对战中，如果他们在扎波罗热的防线也撑不住了，只怕又要被乌军包饺子了。更糟糕的是，一旦乌军重新掌握了扎波罗热，不仅俄军之前在乌东拿下的4州将被拦腰斩断，克里米亚也会进一步遭到孤立。黑海舰队的元气尚未恢复，只靠他们很难保障克里米亚的军事安全。此外呢，我们从乌克兰铁路也可以看出，哈尔科夫到扎波罗热、第聂伯罗到扎波罗热、
这2条铁路线呢，都是乌克兰铁路的主干线，现在都在乌军的手中掌握。而哈尔科夫、第聂伯罗都是乌军战区中心，物资充沛，防空实力较强。俄军则恰恰相反，从马里乌波尔到梅里托波尔几乎没有什么铁路线能够直接连通。即便俄军知晓了乌军的动向，调集速度也不可能超过乌军，这样就形成了不对称的优势。还有就是，乌军如果把战线再往东推的话，顿巴斯防线附近的俄军压力也会变大，甚至之前辛辛苦苦打下来的马里乌波尔也可能会失守。对于这一点呢，不管是俄军车臣部队还是顿涅茨克的民兵都无法接受。因为一旦马里乌波尔到梅里托波尔之间的地区被乌军拿下，那么赫尔松东岸和顿涅茨克的联系将会完全切断，这意味着俄军第一阶段战果彻底化为乌有。所以对乌军而言，夺回马里乌波尔同样也有很大的意义。目前呢，俄军为了阻止这一切，也开始增强兵力部署，在扎波罗热加筑第2道防线。根据当地亲俄武装透露，自从俄军从赫尔松撤退后呢，已经腾出了部分兵力，准备调到扎波罗热州的前线。那么要不了多久，扎波罗热就会迎来一场大战。当然了，战场上的变数往往很大，那么乌军在扎波罗热的反攻会不会和之前一样顺利呢？咱们前面提到了，乌军选择反攻扎波罗热的真实意图，就是希望借此将乌东的俄控区一分为2，使南部和东部战线很难形成一体，彻底失去补给。不过目前情况来说呢，一旦开启反攻，乌军要面对的问题还是很多的。为什么大兵会这么说？原因是乌军解放赫尔松后呢，腾出了很多的兵力向扎波罗热进行机动。同样，俄军也是一样，他们也腾出了一定的兵力向扎波罗热调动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乌军在扎波罗热由北向南打，那么俄军则可以从2个方向对乌军进行攻击。这样一来的话，反攻的乌军就比较难受了。同样，乌军在扎波罗热作战还有一个问题值得注意，由于扎波罗热横跨第聂伯河，是目前乌军控制的一小部分是北部，整个的情况呢就像是一个折扇，乌军由北向南发起进攻，兵力会越打越分散，因此如何进行突击作战是一个需要解决的问题。同时呢，这也导致了乌军增援和后勤补给会有一定的限制。比如之前俄军在赫尔松，也就是第聂伯河西岸作战的时候呢，一直担心着后勤补给的问题，不管是增援还好，还是后勤补给，都得通过第聂伯河才能运过去，这样一来就相当的麻烦。因此在反攻初期，乌军也面临着这样的问题。如果俄军着重打击第聂伯河上的桥梁以及乌军的渡船，那就相当难受了。此时乌军增援和运送后勤补给将会受到一定的限制。不过这也仅仅是反攻初期需要考虑的问题，一旦大批乌军强渡第聂伯河，那么这种问题将会迎刃而解。整体来说，乌军集结重兵，打算沿着亚速海进攻，这种策略有相当多的好处。而乌军进攻扎波罗热，就有可能控制当地的核电站，这样就能解决乌克兰的用电问题，进而为乌军的作战提供强有力的保障。如果乌军能够拿下扎波罗热，将会顺利地把俄战区一分为2，然后逐个击破，取得一场更大的胜利。根据11月13号报道，目前乌军正在打击赫尔松地区第聂伯河东岸的俄军新阵地，而在扎波罗热方向呢，目前40多个国家的雇佣兵正在扎波罗热市附近参战，同时乌防空部队在扎波罗热成功抵御住了俄军的攻击。可以看得出，俄军撤离赫尔松后呢，整个战线都在向他们的防守区逼近。况且俄军尚未完全控制顿巴斯，整个战况对于乌克兰来说极其有利。除了战场形势严峻，战场之外的俄罗斯压力也不小。目前欧美各国对乌的军事援助还在继续，乌军装备先进武器一直以来都是俄军最头疼的问题。其次呢，根据塔斯社11月12号的报道，美国国务院发言人普莱斯发表书面声明称，美乌已经讨论了帮助乌克兰重建重要基础设施的问题。如此一来，后续重建问题也得以解决，乌军便可以放心的打，这对于整体士气而言是相当有帮助的。最后呢，则是前不久的 G20 峰会，欧洲各国集体讨伐俄罗斯，具体来说就是要求俄方对目前俄乌局势做出解释，另一方面则是将俄罗斯入侵乌克兰带来的通胀加剧、能源安全和气候危机等问题摆在桌面上讨论。而俄罗斯直面来自欧洲各国的质问，不自在和郁闷是肯定有的。
况且俄军刚刚撤离了赫尔松，战场失意就更加心烦意乱了。总之还是那句话，战场决定一切。目前俄军在战场上的劣势越来越大，如果乌军在扎波罗热再次取得丰厚的战果，那么赫尔松和克里米亚将会很快迎来解放，就让我们拭目以待吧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是大兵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